你知道广州大学生个前身系乜嘢吗？乜嘢前我点知啊？前生个前啊！我点知道系乜嘢生啊？前生个生。我点知道系乜嘢前啊？我走啦，你精神好好。你知不知道大学城的前身？我不知道。你清楚大学城的前身是什么吗？感谢吧。不知道啊。不知道。大家现在都叫大学城，慢慢忘了他的真名小古维。这是一个其貌不扬的名字，却也是一个缔造历史的名字。20年前的小古维不过是浙江中的一座普通的小岛，虽地处广州，但以隔岸相望，经济发达的广州市区却仿佛两个世界。这里四面环水，大片的水田，大片的果实，村主以世隔绝，古朴而亲切。当时这里很适合拍照片，我还专门带了一些高中生进来，一些年轻的面孔，青春以原始的距离在照片中拉近。灰尘好大，白茫一片。那时的小古围处处有公园，处处是宫殿，大卡车一辆接一辆，吊塔一个个顶天而上，机械发出的轰隆声好响。小古围的山慢慢没了，林也没了，鸭子也没了，一栋栋崭新的牢房拔地而起，小古围在苏醒。大学城是梦想起航的港湾。2004年9月，我在大学城广州大学排练场，当时亦是与设计学院03级舞蹈班的学生正在为第20个教师节的文艺演出彩排民族舞蹈《掀起你的盖头来》。这批姑娘是踏入广州大学城的第一批大学生，层层的淘沙随风飘舞，淘沙下我看到她们灿烂无比的笑容，她们在全力演绎自己的梦，并享受其中。青春的世界属于大学城。近年来，大学城的建设越来越完善。2021年8月，天气很好，秋高气爽，大学城中心湖有人在草坪上野餐，有人静静地吹着湖风，也有父子在放风筝。新兴的空气和浓郁的文化氛围吸引着越来越多岛外人来大学城享受周末时光。哦，小哥哎，我去下。